这么远。好，好吧。好，从第几题？第二题啊。从一开始。好，从一开始啊。太远了吧？太远了。这样。等下给齐了，今天的那个好 OK 了。好，今天我们访问到的是廖顺茂主任，然后我们先请主任自我介绍一下。好，大家好，我是廖老师，然后我是75年记忆中，然后是第50届的校友。请问主任，你当时在一中的时候，学校有打桥牌的风气吗？进来的时候其实就知道学长啊都会打牌啊，打桥牌，对，还算蛮风行的嘛。因为那时候其实没有像现在有那么多娱乐的管道，所以其实打牌算是蛮司空见惯。那就是在班级上，是班级上有同学教你，还是说你在进一中之前就已经知道桥牌这个游戏？那时候在一中之前，我们大概我知道有桥牌，可是我不会玩，也没有人在教，因为其实国中其实就是念书嘛。直到一中之后看有同学在打，或是有学长，就一开始都只能在旁边看，然后就开始问啊在干嘛这样子，然后后来才开始慢慢学这样子。那在打桥牌的过程中，你有没有就是同学之间的那种互相互动？你觉得是在你人际上，还是说感情上有没有正向的帮助？或多或少一定会有，因为你打牌第一次你要跟同学互动嘛，因为打牌有时候就会互归啊。那通常打牌都是，有时候有可能是，有时候是2个人想玩，然后就会为了要玩牌，就会去找其他人，有可能是不是很熟的，那可能会因为打牌的关系，彼此会开始有一些熟悉。所以说，主任你学习到桥牌这个游戏的管道，就是借由同才之间互相就是切磋交流。就说他除了说打发时间，然后有一点益智之外，我觉得其实更重要的背后的附加的价值就是那种那个同学之间的那个友谊啊，常常是借由这个非正式的一个管道，因为打桥牌你一定会有时候会哈拉嘛，大家等的时候互亏啊或什么，那这边就会交流一些。不管是八卦的讯息啊是什么，其实我觉得那个友谊是在里面有一些发酵。主任，你之前在班上打桥牌的时候，就是除了正面的影响，会不会有造成一些负面影响？比如说对秩序造成的一些一定会啊，或者是同学有看这些看不顺眼，其实或多或少一定会有啊，因为这个是跟班风有关嘛。再来是说，你说虽然是下课打牌，可是有时候已经上课了，可是你刚开始，大家会想要把它打完，或是有时候老师来了，你就会觉得舍不得，然后就要大家拿到那个桌子底下，然后这样继续玩，其实会不专心啊。那有时候有些人会为了打牌，就会集体跑到后面去做，就是换位置，对，其实或多或少会造成混淆。下课时间有时候吵了，对，下课时间中午。我觉得其实比较常引发冲突的，当然是中午时间。就是有一些同学想休息啊，对啊。那是不是又是那时候的导师或是教官或是家长，反正就是外面会不会有一些很反对的声音？那时候对桥牌的观感没有很好，可是我觉得那时候的一中的校风是，比较没有人在管，可是没有人在管，我觉得。不能称它叫做自由学风，应该是比较没有人在管，所以有点像是看各班级啦，比如看遇到什么样的导师，就差不多就会决定了这个班级的一个走向。但是1年级一定是比较乖一点，教官会有管制吗？或多或少，印象没有很深刻，没有我打桥牌印象中没有因为打桥牌而被教官处分，到我没有，但是我印象中，就是只要你是上课时间或怎么样，偶尔还是会被念，但是不是那么威严、权威式的这样子。就是不会说一抓到然后就记过啊什么什么没有，就是比较偏向劝导。对，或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家长知道你在学校会这样打牌？爸妈不知道啦。他们其实我觉得爸妈第一个他们也没有特别的什么教育的水平，所以对高中的学生在干嘛，他们也不是很清楚。我觉得大部分的同学的家长应该都不知道孩子在学校干嘛，
应该都不是很清楚。那就你的经验而言，打牌是真的能促进思考，还是只是就是一个游戏，然后大家互相这样？你说打牌能够促进多少的意志？我觉得不多啦。没有，应该或者是说我没有很用心嘛。有些同学会算牌啊，他们很努力的去记牌，然后我是觉得好玩就好，因为我觉得有时候打小牌就是牌运很重要，牌运其实牌运比什么都重要。我并不觉得说他可以在所谓的那个怎么思考各方面有一些争议，可是我承认他的确是在人际互动友谊上，他算是一个蛮自在的一个媒介。所以你当时打小牌是只是单纯的休闲活动，还是把它当做一个就是当手可以拿出来比，就是很用心的去钻研它。没有，因为有些人我知道他们是有点类似像那种我有点忘记那时候有没有比赛啊。但是我对我们来讲，大部分都只是轻松的玩乐这样而已，没有说我倒没有特别有印象。或许是我已经没有印象，我忘记那时候有没有强印象。但是对我所知道大部分同学来讲，就只是轻松的玩一玩这样子而已，对，没有那么强烈。那就是我们有在校史资料上面，就听说有一个是叫做一中欢乐桥牌。一中欢乐桥牌，欢乐迷你桥就是没有什么印象，你可以多补充一点。他说是一中特有，他其他都不知道，其他都不会，就只有一中内在流传。因为我有点忘，不确定有没有，但是真的是有点没有印象。所以说就是不知道有没有这个。对，那个记忆已经都已经很模糊了。对。那想再问一下，就是有没有听说过因为打桥牌，然后让就是整个学习都垮掉的这种案例？很多啊，可是我比较不觉得是因为打桥牌，因为他们本来就有状况，然后这样的人其实很容易出现打桥牌的行为，而不是因为打桥牌变糟。我觉得不是，说他本来就不爱念书，他本来来这边就没什么事，虽然他不是看武侠小说，就是找人打桥牌。那有功课很好，然后也是也有也是有，所以我觉得我并不觉得说打桥牌的人一定怎么样。其实你问所有人，所有人都没有办法认可说打桥牌的人就是坏学生，或是好学生就不打桥牌。我觉得不是，我觉得比较是一种心态，还有那个自制力。像我们班上有那种前几名，我刚才感情也不错，我们还同一个社团，那就是下课时间一定会跟你打牌，好玩嘛。可是他该念书的时候就是会念书，自修课、自习课或什么时候他就是会念书，他其实自制力是很好，而这样的人不少，不少。对，其实还不少，就是很纯粹，他只是当成一个休闲娱乐。那有时候打牌的时候，每个人牌品也不一样，牌品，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还是跟你们现在一样，就是团体之间会有一些小圈圈啊，所以我大概固定只跟某一些人打交道。某一些人他们会一起打架，那是因为他们感情比较好，所以他们会自己玩。我们听说过什么？就是因为打牌的时候赌博被有啊，有。所以我们班上同学有，就是他们会有点像是，反正就是会打嘛，然后就有输赢嘛，然后他会记账。记账。我没有不太清楚他们是，但是我知道他们是有赌博。最后有被什么样的惩处？有，我记得是有记过。对，那时候赌博的确是还蛮那个。大条。我们顶多偶尔会喊请进饮料，可是其实请饮料的几率也不高。那时候又没有像现在有什么那种泡沫红茶店没有啊，所以其实大部分都只是玩乐消遣而已这样子。那当时候的桥牌就是别的同学从家里带来的吗？那牌很便宜啊，牌又没有什么，一副牌才多少钱？10块钱嘛，我记得是10块钱，然后好一点的要15块吧。当时的币值跟现在有差哦。你看那时候的一碗阳春面差不多20块，现在一碗阳春面差不多35，20块阳春面25块。那时候我们坐车从台中到丰原14块，
现在我不晓得多少，你可以查一下。当时我念书的时候，台中到丰原的那个车资是14块，现在我不晓得多少，60几吧。所以你们可以查看看。还跟坐车到丰原大概差不多价钱。对，所以那一副牌没有什么了不起。就是桥牌是很容易取的。对啊，有时候我们会玩桥牌玩到连什么大老二也在玩，排七也在玩，就是穷极无聊的时候，就是有时候玩桥牌玩到累了。就换换口味。对。那你觉得桥牌是不是能够成为一个可以锻炼那种脑力，而不是纯粹的？我刚刚说过，因为其实有些同学认真在玩牌的时候，他们会去算牌嘛。那我觉得从那个角度看，的确是可以有一些训练嘛，基本。可是对我而言，我可能纯粹就只是一个跟同学这样一个玩乐。那我就觉得就不会很仔细想要去算牌这样子，没有那么强的竞争性。所以就是能不能增进你的能力，就是其实就端看你自己有没有那种想要赢的那种心情。对，而且其实有时候回头来想说，其实每一个人打牌的时候，说除了牌品之外，每个人都有风格啊。也有一些比较保守型的，那有些人比较怎样，你就会发现他持有什么样的牌，他的打法是什么。其实你要仔细去观察，绝对是可以的。只是对我来讲，那个对我也不是很重要。所以你当时打桥牌的规则是现在有，就是对一样，有打什么 no king 啊 middle 什么。对，会衍生出来什么 no 对什么，对啊，无王啊，玩到最后就是无王嘛，就很好笑。那其实后来打到后面开始到了高2，其实有些人比较喜欢玩拱珠。那时候其实就觉得，它有点小复杂，但是不会想要选。但是慢慢有人开始用学拱珠，因为拱珠是跟个人有关，分数可以分开计嘛。就是开始我是到了大学才真正去用心去学怎么玩拱珠这样子，发现那个更有趣。所以你觉得正规的桥牌跟有比较多玩法桥牌，你比较喜欢玩哪种？其实你问我说什么叫做正规，我也不晓得什么叫正规。就我来学习桥牌就是这样玩，比较没有那个很细腻的区分，因为对我来讲比较不是专业的取向，比较是休闲活动跟人际取向，所以我说实在话没有那么多的那个研究，只是觉得好玩这样子。当时你们打一场桥牌大约会花多少时间？一节课起码两轮一定有半场，因为玩到真的很快啊。而且为了争取时效，所以对那种玩很慢的人就觉得浪费我们的时间。对，所以我觉得说就是兼打屁，在那个下课时间很闷嘛，对，所以都会喜欢玩快一点这样。所以当时都是在下课的时候。一下课椅子一瞧，甚至不用瞧椅子，就是4个人坐就可以了，甚至就喊了谁要玩这样就会有人过来。那有时候旁边还会有人看啊，对啊。其实我那时候也是，就是一开始就是骂他没有人跟你玩。我这里不懂，动作又慢，所以一定是慢慢有人会接纳你，你才开始跟人家玩，然后玩到一定的熟练了，对，才会容易所谓的要找他比较容易。那当时就是班上，就是在一个玩桥牌的风气底下，就是看过一个时间内最多有开几桌。哇，那个真是全民运动。对高一比较没影响，因为高一都傻傻的、乖乖的、笨笨的。高二念是社会组，那时候我们社会组比较乱一点。我们曾经全班吧，几乎了，没有打的比较多啊，没有再打的比较少。我们称为遍地开花这样，遍地开花。所以就是那个人数是非常多了，是一个班级将近50个人的，有超过一半这样子遍地开花，因为有些人会一次就带好几副啊。有时候我觉得有时候是为了消除那个罪恶感吧，就大家一起玩了，比较不会觉得怎么样。当时除了下课在教室里面打外，还会有在其他时间或其他地点打。就比如说比较嚣张的，会像是体育课或什么课，可是我是不会，因为那时候还蛮乖的。你就会看到有些同学，比如说他就会刻意往后坐，老师不点名，然后往后坐，然后就去打牌，要不然就是放学后其实是最多，因为大家都在等补习。那时候没有什么娱乐，都在等补习。
不然就是也没有地方去，就留在学校，然后念书嘛。那说念书，其实就是一下课不会马上想要去吃饭，或者去买个便当回来摆着就开始打桥牌，打到差不多良心不安了就开始吃饭，然后吃饭然后就念书，要不然就是念一念就开始休玩卡。对，所以说蛮像，我觉得有时候那种责任扩散了，就是你一个人堕落的时候会觉得那个，可是你发现其他3个人跟你一起玩牌玩了一整夜，你不会有种觉得说，人家没念啊。就大家都一样。对对。在宿舍会有打牌的风气。我那时候没有住宿，但是就我所知道，宿舍也会打，其实还是跟寝室有关的。各寝室的风气还是跟寝室的风气有关。对，我觉得其实是蛮多元的，在一中整个学习的状态跟打桥呢，其实非常多元。那你觉得就是桥牌是增进了一中学生活动的多样性？应该说在那个年代也没有什么多的选择，应该说它是一个很普遍的现象，就是很简单就能。对，4个人坐下来就可以玩，甚至3个人也可以玩。3人桥你有玩过吗？对啊，3个人也可以玩，可是3人桥真的比较无聊啊。但是就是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普遍的，有点像是就是这种交易的。那我们最后一个问题就是，桥牌对你来说，你觉得它代表的最大意义是在高中生活的半年之内带给自己。我觉得就是暂时摆脱那种念书的一种无力、烦闷，然后可以很不一定是自在了，但是就是当下大家就是聊天啊、打屁啊、八卦啊，因为打桥牌的时候可以同时做很多事情，可以顺便问问题，可以顺便讨论事情，然后顺便有时候社员之间可以聊社务啊。一边打那个明天怎样累，换你了这样子，然后就继续再讲。我觉得桥牌比较像是提供一个互动的平台这样而已。就像说，你今天教室如果有一组这样的沙发，你就会有同学去坐，然后去坐，大家就会聊天。我觉得桥牌就像那个沙发，一种隐形的沙发，会让4、5个同学会聚在一起。好，那我们今天的访问就到此结束，谢谢主任。OK， 好，谢谢你们。谢谢主任。好，谢谢，辛苦。